5月19号，2018中国围棋之乡联赛 PICC 中国人民保险杯四川省中江县分站赛如期开赛，共有来自全国9支围棋之乡代表队参赛。其中东道主中江县队是在今年刚被评定为全国围棋之乡。在比赛前，中国围棋协会主席林建超向中江县副县长刘仁正进行了授牌。对于中江县围棋协会来说，能获此称号是对他们十多年来大力发展围棋活动最好的肯定。中江这个少儿围棋培训呢，从2006年开始，那个时候才一个学生两个老师，一个学生一个月才40块钱，老师根本没有收入。坚持了一年下来以后，我们就开始到学校幼儿园去做公益，先去普及，让小孩学，对他们有挺有帮助的，开发智力，养成比较好的学习习惯。那很多家长他虽然不懂围棋，但是他看到他小孩呢学了围棋以后那种变化，家长越来越认可。随着这样的发展的话，我们旗下的学生就越来越多，越来越多，现在到现在就将近600个学生。魁山公园环境优美，空气清新，这里是中江县政府免费为围棋协会提供的活动场所。这里不仅是孩子们学习围棋的教室，还是当地业余围棋爱好者的家。屋内小棋迷们聚精会神学习，屋外一杯清茶，一场手谈，他们都乐在其中。现如今，中江县城区内所有的小学和公立幼儿园都开设了围棋课程，每年普及的少年儿童有5000余人。中江县作为一个农业大县，还有更多的孩子生活在农村里。为了让农村的孩子们也能够学习到围棋，围棋教育开始在农村布局。这个一个人就可以了。今天围棋协会给冯店镇小学送去了棋具，这是他们免费资助的第22所乡镇学校了。这里的孩子暑假之后就会有自己的围棋教室，围棋教师则是由本学校有一定围棋基础的老师通过围棋协会的培训之后来担任。高店乡中心小学教师于建明就是其中的一位。2015年的时候，学校的领导问老师们哪一个会下围棋，能不能够来把我们学校的这个围棋课开展起来，那我就毛遂自荐，自己报名去参加。高店乡中心小学是一所农村寄宿学校，全校有300多名学生，其中70%是留守儿童。通过3年的围棋教育，孩子们的变化于老师感受最深。学生在这个下围棋的过程中学会了如何和人相处，在学习中遇到困难如何去解决。作为一个乡村的围棋辅导员，我感到很自豪。希望这些孩子们不要被眼前的大山所困，也许围棋能帮他们打开一片广阔的天地。围棋之乡本站赛事也进入尾声，经过5轮的激烈角逐，最终新疆沙雅县队和上海浦东新区唐桥街道队分别获得1、2名，幸运出线进军总决赛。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文评论道。今天我和刘老师为大家挑选的棋局呢，是2018华为手机杯中国围棋甲级联赛第5轮的一盘主将战。这盘呢是中韩第一人的对决，是厦门队的主将柯洁9段对阵苏泊尔杭州队的外援主将朴廷桓9段。我们刚才说了，这是就是中国的第一人和韩国的第一人。柯洁跟朴廷桓是老对手了，是的，是的，他们各种的这个各种比赛吧，但是在围甲，中国的围甲他们相碰，当然也是中韩第一人在这这个对决啊，所以比较引人关注。我觉得他们应该是属于知己知彼的那种老对手了，已经较量了很多次了，下了很多次。好，那么我们就来看这盘棋吧，这盘棋是柯洁之黑棋，三三，小目，对，然后它是这个形状的，现在很流行下这个，是吧？说是这个黑棋黑布局，就在。AlphaGo 的这个教学软件当中，黑布局这个胜率是最高的。最高的和这个呢？这个呢？这个也挺高的。这个好像刚才那个是最高的。哦，这个最高的，这是有统计啊。现在都是电脑统计，各种布局哪个高，那就用那个。但是这个朴廷桓这个，
等于这个有点奇怪，三三星位是中国流，对吧？是的，星位还是白起中国流，现在是白起这三三，这叫错向，或者错向中国流吧？这个布局以前很少，一般下这个中国流都是高位，现在它低位。对，现在黑棋呢，它这两边选择了，它是走的那面，啊，给你这么拆这个，它拆的低位，以前都是高位啊，这种多，现在它完全低位，这是朴槿桓。我怎么看朴槿桓最近的棋风好像有点改变的意思？以前他的棋也不是这样的，好像觉得他是各种布局来尝试，也有可能。好吧，围甲当中尝试，看看哪种布局他比较有体会，有得心应手。那么他至少是试一试，这个当然都不各种布局都有，两个人这个都要试一试对方的这个啊这布局，然后他走这个，这应该是常见的，这多数是走这，然后飞这个，这可能是预定手段，预定的，然后靠三三搬，这也是定式是吧？然后退，这也是最常见的，长里面也是，这也是应该是没得说是吧？然后下面呢就稍微有点区别了。按理说这普通来说，对，这是最简单的，这个是有谱的，这是谱招，都是拆一，那么比如说下面呢，你是什么跳一跳，跳了，这种大家可能见过，冲了什么一冲一挡一尖，冲了挡了一尖，它一拖什么等等啊，这种一拖都是这种套路，这样套路。什么一退他一粘他一粘，那他现在他没有往那个套路走了，现在是柯洁来了个新手，他走什么呢？他来撞了一个，这手啊是可能别人都没见过。我看了这盘棋之后，我觉得我对这手棋我印象深刻。对啊，因为这样的招法不是很容易经常看见，因为就我们对于这个棋形的就是很正常的认知就是小飞，要不你实在不行你就靠出去，或者是往外面走，也有好像很少有靠上去的下法。他这个靠呢定型也可能他有研究，我想对应该是他走这个呢他可能就搬粘之类的，反正是就地做活了，就地做活，或者他要求效率高一点。对，然后他是上搬，他是下搬，如果退被他立他不肯，这是那这个就没什么意思了，就觉得那他下搬这个班呢是让白棋就他这个倒是有点意思啊。这白棋现在不能反击吧？比如说假如说这样，那这能行吗？这是黑棋可能比较舒服的，他就算走这个，那他只能走外面了，要被打掉了。我想这个黑棋比较舒服，为什么？他活干净了，怎么还能跑，这个黑棋愿意。而且这个跟刚才就是小飞跳起来相比，这个变化这个变化相比较，那当然白棋这个挤是后手了，一比较那当然是这个好像差很多，这个棋当然好，对，这样好多了好像，那这个肯定不行。那么他搬了之后啊，对，他是搬的这个，这个靠了搬呢，我想是柯洁的预想图，最新研究变化嘛，这算是。你假如说他打这个，我粘仗，挡是挡不下去，对，好像，那我只能哪个呀？这个？这个有可能。这个好像也不太像棋。就这样，不可以。我觉得不太像棋。不，有可能。然后跳过。跳过也有可能，但这个呢？但如果你被他跳过那门，扬长而去，你只是……我觉得白棋挺没劲的，下去也没劲啊，也没有什么，也没啥了不起。对啊。可能他觉得这样也是。是这个黑棋有棋下，不过他这个搬了之后，白棋他实战呢，他是粘的，这个可以，单粘，这个可以，单搬粘。那么你要是长，那么他再打了挡下去，打了挡或者尖都，都可以，变一个，都有可能，是吧？断了他就一路出来，反正就把你弄得断了，对，这个要求把你断了，所以他是虎的，那么白棋飞。他就爬过，对，就是这么下的。然后他这个没有搬，对，他是单跳的，因为就搬下去这味道不太好。黑棋选的这个，搬，吃，粘住，然后白棋把这个先冲一下，对，提掉。在叫吃的时候啊，这个时候白棋不走了，这个粘呢他就留着不走了。对，那么这个定型呢，这是一个新的形状。你要说一定谁好定论呢？
这个时候，我觉得也差不了太多。你觉得谁好呢，曲老师？我觉得差不了太多。也许有人评价，或者说从形状上，这个新手成立不成立？嗯。我觉得好像比那个就是单飞，嗯，被人家跳起来要好啊，因为被人家跳起来之后，这边白棋就厚很多，而现在这个形状呢，黑棋打在这里，这已经彻底的活干净，就是就算你外面竖一排也没有用，你粘上我就一路倒虎或者挡，就是怎么都活了，而且这不是眼见的有个打吗？这个打是很现实的问题啊。是，那么说黑的还行，我觉得黑棋不错，但是我觉得是两分。哦，我觉得还是两分，这个棋还早，嗯，没有说明显的哪个就一定好，嗯，这个棋呢，后面的白棋不管是打或者粘，要现在白棋落先手也是可以的，嗯，白棋呢在这儿翘了一个，对，飞起来了。这个棋你要说这个三三翘起来和这个哪个好，这都是有利有弊，主要是他下这个的话可能是下不成，这直接就点掉了、嗯、直接点掉了，那就不让杜绝你点三三是吧、哎、这也是因为柯洁特别喜欢点三三，哦，嗯，特别喜欢，他们就懒得，他也许想换换口味，不想走那么大家都那么非要下的同一个形状，这同一个形状呢就对他两个发挥水平啊可能有局限了，布局马上都走的一样的布局，都一样是吧、对，就味道差一点，嗯，现在白棋走这个也很大啊，不是黑棋走这个，嗯，哎，然后震一个，对，是。这时候接下去，黑棋下得很积极。积极啊，嗯、黑棋走的。他直接靠上去了，嗯，因为是这个地方跟那个地方的靠有，是不是有点相同感觉？大的棋很多啊，比如说往中间走一个呢，什么也很大，嗯、这种也很大，他这还是盯着这个地方走。他如果不走的话，嗯、接下来白棋会。哎，有可能哈，那你这个也可以，这个也有，对吧？这个都有。对，哎，但是它是直接局部定型，好，走这个，尝一个，哎，接上。我这个也可以考虑贴下去，也可以考虑啊。嗯嗯，这个贴下去的话，它冲吗？冲，挡住。然后打哪个呢？嗯，纠结一下，打这个。打这个，这样吧。哦，这样哈、啊，不知道怎么样。哦，这样，也许这样。嗯，嗯，这样，那要这样的话，白棋也能接受。好，我们看看实战吧。嗯，嗯他就直接粘上，两个人定型，粘上被他爬过，是吧？黑棋爬过、嗯。那么这个地方白棋落先手之后呢，他就转线了。他走什么呢？他走这个，选这个。这个本来这个地方。黑棋当然是先动手也很大，现在侵分一个是，常规手段，这是最基本的一个定式手段。嗯，哎，这个棋呢，你要是比如说这样，那么他就这样接上，哎，拆个三之类的、嗯、是吧？这是最常规手段。哎，你走这个，他贴起来，这是最常见的。哎，现在他是走的这个，尖了一个。嗯，这尖一个一般的事情是有要往里走的，一般、嗯、你要是走这个呢，被他唬着，这是黑棋希望的。这个好像挺愉快的下来、哎、对，所以他是要这样，他是走的这个、嗯，那么他就拖这个。拖一个。嗯，这个形状呢是多数会走这个，是他走这个，然后再唬住吗？哎，对，多数是走成这个。以后这有个点。哎，对，这、嗯、很多可能会这么下。对。哎，也许白棋或者走这个，还是走这个，那都有可能啊。嗯嗯。哎，这是，又是一盘棋，但是这个时候柯洁变了，柯洁走的什么呢？我觉得柯洁好像不太喜欢走那种，他走在外面走势，然后被人家倾销的那种。捞空哈。他喜欢让人家走势，然后他进去。哦。这种棋看多了，就是特别多。他洗人家的空一套一套的。啊、哦，柯洁喜欢那样啊。啊，是。直接搬下来、嗯、把它吃掉，这个是非常直接、嗯、这样下呢一般是我看到这个是比较少的，是这个好像很少见、哎、他直接就这么来，但是你踢一个我还继续攻，哎，我踢一个你踢一个，但是我能先在这里进攻、嗯、这个当然是也是一个比较强有力的手段，嗯，哎，比较强的下法，这样呢就白棋必然是跟着走，哎，他就是说黑棋这个下法就盯着走，这是一直线，
一直线，搬，对吧？对。然后黑棋再断。这黑棋能一直推土机推过去的话，你觉得？我觉得还可以，但问题在于它自己是有断点的，啊、推土现在是必须走了，你因为你长，它被它长受不了。对。你这个推土机只能这样，这个呢就变成了比较简单的一直线的走了，这就拼力量。只能推过去了，反正就是。感觉就是拼力量。现在的棋都是这样的，我觉得拼力量，直接就在双方也没法妥协了，已经拼个力量了。那么他是这时候搬，对，你要再长他还推，他就是这样一直推过去。对，你搬呢，他也是断嘛，只有断，你搬这个被他粘不行，所以呢要断，然后他把这个夹持住，然后再推，是这样吧？一直推，再推阻击，这个就变简单了。对，反正这个推是已经没有什么争议了，必须得这么推过去。对对对，你不走，什么时候被人家拐一下？这个拐太巨大了，是。他如果虎一个啊、哦，假如回补，这人肯定是拐过来。拐过来，哎，可能是这样。那这一带全是白棋的了。不，但是这样的话，白走这个他是没自信的，可能觉得这肯定人家要进的吧？要进来啊、哦，我觉得肯定要进的。啊、这个也是一盘棋了，一盘棋对。那么他这都是强有力的手段，非常强。那这个时候也是白棋也是啊，拼力量，他也是没有办法了。这双方都没有退路，就已经推到这儿了。如果白棋再长一个的话，那再回补就不一样了，这差一路可差飞了。不过他说你主要补了之后啊，白棋也有可能啊，有多种下法，比如说他现在先试你一下啊，然后是拆还是拐，他都可以考虑，对，是吧？但是现在你这个推呢，它是给白棋也是，它不会再走了，是吧？它就直接断了，这个棋呢，就变成了一个针锋相对，大家拼力量的那个什么了，较量，只能在这儿较量了。对，现在中间白棋仔是可以，能够扛住，为什么呢？你粘你长的话，我走这个，你搬的我能猴弯出来，弯出来，你反正抓不住我就算拉倒。哎，你不管哪边推我这不怕，是推我就长。这个棋呢，你就直接在这边，这边你要先定型完了之后，你还舍不得，因为你走干净了，我还要断。现在我上面没问题，我这一断呢，面临着黑棋怎么下面选择了？你这个地方，你要是走不好的话，这个中间也有很大问题，很大问题。所以他只能虎一个，这个打这个恐怕不行，这被人家长里拐怎么办啊？打这个，你要是这么硬来的话，好像很简单就已经挡不住了。哎，对，这个里面就马上就要出问题了。对，要被那个被杀的感觉。这好像不行，不能这么想。对，人家断的时候他，所以他虎了一个。虎的。这个棋呢，其实这个棋，你要说现在。往别走得非常凶，这个怎么选择呢？你要长是可能不行，长被人家是直接给你跳进去了。他挑这个，跳这个，哎，你下面抓不住他，哎，你靠他就搬，哎，这个也不行。断的话也可能吃掉，也是有可能。对，是吧？吃掉你这儿跑，我就跟着你跑就行了，哎，跟着跑就行。他这搬呢长都是先手，对，啊，哎，所以这个白棋来狠的了，他走什么？击打一个，击打一个，这里要下的，对，他要这样，要多狠有多狠，要这么狠下的。他这个就是说我下面要虎，你要是飞的话，那我这断也不一样了，我点也可能，那这不行。他说这个是棋筋，他是走的这个，把黑棋这个下这几个作战呢，都是他们强项，都是两个人的强项，两个人非常强的。能下到中韩第一人，不管是。这力量肯定是不会弱的，只是说它可能侧重于别的地方一些。对，这靠也是一个棋筋，棋筋呢、啊。这个在这个腰上靠一个。你要走别的话，你要松一点的话，这被虎下来了，受不了，是吧？所以这个要靠一个。这是针锋相对了。白棋好像也没得选择。白棋不能虎下去吧？这棋恐怕不行。因为这个虎啊，这气太紧了，看着不是你这虎，这一般你挡不挡？这肯定不能挡，挡住我觉得气筋不够了，这一般你走什么？这就完了，这个形状不对了，这形状不对，哎，这就麻烦了。这好像不管接哪个，打完了一路一般已经
死得很干净了吗？哦，一路搬这算得这么清，邱老师算得很清楚吗？是这样吗？要算得很快嘛？是这样吗？是这样吗？这一路搬，你走这个打这个，是这一道？对，对，哎，这个你算打这个，我就打这个吗？啊，是特别简单明了就死掉，直接打死啊，直接打死，不让他有那个转换的机会，不给他机会，这就闷死了是吧？哇，这个算得很清楚。那算这个呢？我这个是不是也死了？这个好像也死了，但是怕他。一路力就沾上也死了，也死了一样死掉。这个也死了，那就这个不行啊，那就看他是沾上应该是最佳的，沾上是最强的。嗯，可以，靠着一下沾上这个棋呢，应该说白棋啊是可占。我也觉得是白棋应该是比较好占的。这个棋的形状上各方面的白棋，因为你只是一块，它白棋可黑棋要照顾多块，对，而且白棋可选的比较多，实在不行它也可以弃子或者是怎么样。因为你这个黑棋就这么就一定这么轻松就把我全吃掉，不太容易。这黑棋确实下得够强力的感觉，对，不太容易，因为你这么宽的地方就要把我堵死，你自身还得有问题。对，从棋理上说。应该是不太容易的，自身也有毛病。那么下面黑棋走什么？哎，你这个棋飞是，其实看挺勉强的，这些感觉。飞一个是没办法吧？对啊，你要走别的，走这个他能搬，长的话他跳根本就蒙不住啊。这个棋黑棋不撞也杀不着，是啊，是吧？这个不愿意杀，你这个怎么杀我？你这走这个，我这一跳这儿要点，真的要杀白棋不容易，所以这个飞只能往下走了。现在我觉得是一个关键了，这个时候白棋是个关键。嗯，白棋走什么的问题？白棋现在有多种选择。对。什么搬呐、点呐、长啊，还是尖呐，它都是选择。它现在白棋是值得下法很多。对，深思熟虑的。哎，这个棋呢，其实最后，人家说这个，这应该单长。单长。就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好像。如果单长的话，黑棋好像挺难办的。看似挺呆的，是吧？挺呆，但是呢，它下面有两个，靠下去，靠下去是一个非常明显的，就好像要黑棋命了，这一靠就感觉。还有一个点一个，二选一，啊，二选一，这好像挺简单明了的这个感觉。就是看你走什么，你假如你说最狠的是这个了，铁柱最狠啊，那我靠一个。是不是有点不舒服？我已经不知道靠一个，我不知道接下来怎么走。对，这是怎么下去？对，靠一个。顶一个的话，这气太紧了，里面。是啊。我觉得立马就已经要面临被吃掉的感觉。面临这个选择危险了。是吧？这个你靠一个，你很难过，是不是？我摆一个试试吧，我看看行不行，顶一个。我觉得是不太行，我不觉得这样下能行。假如啊，说真的，我就算冲了断，我是不是觉得就都有可能冲了断？我觉得是不太行的。哦，但是这样我暂时可以尝一气。他大概只能这样，我这个摆的有点那个什么了，他可能先走。我是觉得不行，根本就你没有松气，直接紧着气，我再走这个了。这个可能就已经，我觉得已经要死了。你能挑断这个太危险了，外面还有。哇，那太危险了吧？哎，不行，这个恐怕。这个各种断了，什么点一个或者搬一个，味道太恶了。是，是，这个可能是不太好。嗯。啊，这个，他直接走这个最佳。嗯。你可能松一点来吃我。也可能松一点，已经差一气了。哎，对，我就看本来松了，我是断完这差一气，我已经差一气了。那么好吧，这个棋呢，这个恐怕不行啊。那么你大概是这个，我觉得是比较稳当的。跳回去，那上面点一下。点一个。这好像不白棋很清楚的就，已经把黑棋这块就断在外面。最狠的是这个，这个被他挤一个。那怎么办呢？是。这个，然后就是外面就随便跳一个，这个飞出来很简单，然后你自身还在忙着。对啊，多清楚啊，下的。对你单粘可能单粘简单明了也如此，嗯，单粘也可以这样。这个白棋应该是简单，是吧？嗯，这个应该没什么问题。
这个跳呢，它也有一定的缺陷，比如说至少你这肩了你也有点难过，你还得鼓一个，是吧？嗯，这里面骑行也不太好。这以后这个也有点毛病，所以说这样的话，单长是一个黑棋比较难办的下法，应该说单长。这个时候单长的话，黑棋有点麻烦。嗯，那么他的实战没有单长，朴廷桓我觉得他搬了一个，他是搬的哈、啊。对，他搬的，搬呢就是让黑棋抢到这个好点，他先尖了一下，先尖了，先尖，然后人家爬的时候他再搬。对，那现在点呢，他能长这个。对。能尝着，因为和这个不一样了。嗯，这个棋是没有，这是有，这不行的，是吧？嗯、现在在这儿了，你又没有这个了，你只能这样，它粘上，然后你这个去粘上，那就太痛苦，这个棋都快死掉了。和刚才是天壤之，现在刚才是一步到这儿了，对，到这儿了，到这个地方了，到这个，这可是关键的步伐。嗯，一步这差很多，这差的有点多。对，这个差的很多。所以这个棋，它是尖完再搬，被他一跳呢，这个时候，你只能是往外逃了。但是这个往外逃被他扳住，这个棋它形状好多了。没错。和刚才那个形状。被点着一下这儿的眼。哎，这个差着眼位呢。嗯。差着眼位呢，这面也都不一样，这都不一样，是吧？嗯。现在你看实战，搬一跳，他一尖，他一爬，然后呢？这个棋白棋是不是走的这个长的？对，他希望你去爬我这个，你一溜爬过去。哎，对，你这个没有活。嗯。但是在这个时候呢，轮到黑棋下，黑棋下得很。嗯。关键是给黑棋机会了，黑棋走虎的这个。这地方肯定是要，哎呦，我觉得你这个棋啊，你要是拐下去，他就或者就这个即可。杀不赢是吗？不是，这个棋杀他，他就让你杀我，且杀不赢的。你大概搬着杀我，我就贴在、哦、就这就这个，你杀我很累。嗯，这个棋应该说比较辛苦吧？嗯，那杀起来好像挺艰难的。挺艰难的，攻气两口气，然后再加上里面本来就是一个大眼的感觉。对，你要是比如说这样，嗯，这样杀接上，对，他这个棋他能够走这个，这且难杀呢，且难杀呢，这大眼、嗯、你要是走这个被他挡住，这个眼呢，你再这么点还得紧上这一棋，这个棋是黑棋棋快，一二三四五六七，七口棋，一二三四五六，差一棋、啊、那还差一棋，那只能拖进去，只能拖，拖进去那已经是个劫了。对，这个棋、嗯是个劫，或者他送一个啊、哦，送一个好一点，好像、送一个，爬扑一个，嗯，两棋、三棋、四棋、五棋、六棋，那也不入气啊，那也是白棋不入气，白棋还是快死了，对啊，白棋死了，嗯，这样就死了，嗯，所以这个棋正好是黑棋，他且不好杀，不行，他也不好杀，对，白棋差一气，嗯，很微妙这个棋啊，但这个时候黑棋出手了，嗯，走成这样，嗯。那么白棋下面他怎么办？这个时候白棋有点为难了。就刚才呢，其实说有很多个选择的时候啊，嗯、就白棋没有下对、嗯。刚才单长一个，单并一个，刘老师摆的那步棋其实很简明的，就是白棋比较好下的。单长一个是可能对黑棋最有威胁的一招棋啊、但是呢，现在这个局面，没想到被黑棋外面虎了可以飞住，这个可能是白棋失算的地方。那这个时候呢，白棋拐下去杀不赢。这就为难了、嗯、啊，所以呢，我们决定给大家留点思考的时间，接下来白棋要怎么处理，这是个难题。好，休息一下，一会儿见。好的，一会儿见。欢迎回来。我们刚才呢和刘老师为大家讲解的棋局呢是2018华为手机杯中国围棋甲级联赛第五轮的一盘主将战，由柯洁对阵朴廷桓。刚才呢和刘老师为大家讲解到这儿，就白棋有一个很简明的单长的变化，但是他没有下出来，很遗憾，现在被黑棋飞住了。白棋很为难，现在是对杀、现在黑棋把白棋给封进去、嗯、那么白棋也要能要杀黑棋，但是刚才杀摆了一下气啊、嗯、白棋有可能差一气，对，嗯，如果硬杀正好那个计算呢很
微妙，但是没法杀黑棋，差一棋有可能。那么差一棋的话，这就累了。那么黑白棋怎么想办法呢？他是看看他实战啊，他是走的。他先搬了一个。搬了一个，那么这个不走这个就可能就是不一样，对，我本来还没看懂，我说这黑棋为什么粘在这儿啊？它有因为差一气的问题，对，有一气的问题，有一气的问题，所以这个气不能松。嗯，然后它是走的这个，嗯，是吧？这个也很微妙，这个棋呢，它它是贴的，它是贴的，嗯，是吧？然后呢，白棋就拐下来，它就虎在这儿了。那个气啊，它依然没藏出来，没藏出来，跟刚才我们摆的没区别，没藏出来。就是刚才您也摆的是小尖吗？对，小尖一样。它直接杀还是杀？气没关系，你说这样它是会这样。对。这个气就是说，如果这样，它就走这个，这个气不够。还是不够。对，是的。这个黑棋气挺长，那么这个棋它走什么呢？它走的是。哦，是先靠这个，靠了一下这个，是吧？对，他是这样，他先搬这个，他是搬了一下，然后再跨了一下，跨了一个，那么他就留下来，对，照单收了。这个时候呢，他是吃的这个，我估计这地方白棋计算肯定花了大量的时间，吃这个呢不能提啊，如果提他会走这个。这底下这上面被人做出一只眼，不一样，他是走这个，他会走这个。做了一只眼出来了。你要是这样下的话，他这个先手是吧？嗯。他然后再团这个先手，对吧？他会做活了。活了。他是要这么下，活了。嗯。那么这个棋呢，他是走的粘上，他是粘上。当打吃的时候，他是粘，不是提的，是粘上。嗯。这个时候你不能拐了，拐的话他会冲了。气就不对了，对，他你这个棋被他一冲，这扳那没法杀了，这肯定杀不赢。他就一飞过杀不可，这个白棋就坏了。嗯，所以他这个都不敢冲，那么他走什么呢？我们看，他这儿打了一下，对，嗯，长，对，因为你这个打这个就打这个劫不行的，对，啊、是的，打这所以他把这个先跨掉，要不然被人家起掉了。他说太痛苦了，这先把黑棋给卖活了。这个棋啊，为了自身的活棋，把黑棋生生卖活了，本来他没活。然后这外面这两下还没走着，本来他想，比如说拐了，比如说先走着两下也好。本来你还可以这样能走着两下也行，这个都来不及了，全部来不及。你拐的时候人家冲你了，你别人死了。这个棋啊，朴廷桓非常痛苦的抉择，没有办法。这个也是这个棋黑棋下的，非常舒坦，很愉快，很愉快。嗯，其实这个一路作战呢，白棋其实是有利的战法，可以说在局部能够有利。结果下成这样，应该说黑棋很高兴。没错，是的，黑棋很高兴，逼迫你这个他是活的，你是眼两个眼虽然活，现在是当然是黑棋不能杀你了。对，黑棋这时候杀你是不对的。点在这儿就行了。这一点你又正好死了。对，现在是肯定是不行了。嗯，这个是黑棋死。嗯，但是呢，这个棋你很痛苦的，连这个靠都给我送的干干净净活了。现在下成这样，然后黑棋搬一个，黑棋搬，那么白棋打吃，打吃，这不能跳，跳被冲出来了。对，但是现在你也不可能侯，你因为你没卖这个嘛。对，白棋要打这个，然后再这关键是人家还要，这个是个关键，还要靠一个柯洁啊，让白棋考虑一下。嗯。如果你退当然相安无事，你如果提也相安无事，但是被他搬一下你还得再回来一下，这都相安无事。但是呢这个时候他是黑棋是先打入这个的，搬之前先打入先打入的。对，先打入他尖顶，对，尖顶。这个时候因为这边厚了，然后这个有夹，这样是这样。嗯，打这个，这个时候白棋冲一个，对，黑棋脱先了，白棋打这个是非常的大的，非常大。非常，我总是想压住，但是他这么一交换呢，应该说是黑棋很舒服。嗯，这个时候呢，他又往回冲，想这个便宜，这个白棋黑棋不理了。对，一走这个，然后呢，他去靠了，那么黑棋白棋反击了。嗯，他走这个，那么这个时候就出现了一个特别有意思的情况，他走这个，然后吃，对，吃这个，你不能粘呢，你只能提这个，对他提，对，这个棋变成了一个打劫了。嗯，他断一个好球是吧？这个地方有打吃冲了打是吧？
你只能走这个，你不能走这个，走这一冲就坏了。嗯，这一冲一打一打一打都没了。嗯，他只能吃这个。如果你冲了这个打是个打劫，但是呢，他打这个是好棋，提，然后黑棋找劫，现在找劫挺关键的。黑棋走这个劫，其实我觉得干脆找这个劫吧，这个你得硬吧。搬一个，如果说他不硬，您不硬，我再长进去，这个棋杀白棋有利。哦，已经把他杀掉了是吧？哎，有可能杀掉了。虎一个，您就挤一个。虎一个，对，我这挤一个，你就有点难过了吧？啊，这个就危险了。啊，我觉得要死。要死了，你这个不行了吧？这一吃，接上这一长也不对了吧？哦，这个要死了，这提还先手。对，这完了。那你说，那你走这个也死了，这一虎也死了，是吧？嗯，不，先爬一个虎掉，是吧？对。所以你的挡我再提回来，你这个是万劫不应，你再粘上，然后我再说别的。嗯。再找这个劫，先打回去，结果呢，在这个时候啊，他是加了一个，然后白棋必须要反击啊，他把这个吃了。然后白棋把这个抓了，哇，那个抓也很大，因为抓完之后啊，这两边都受影响，这有跳了，这有这里面全先手活的问题，是的。然后黑棋虎一个，因为他没活呀。对。这个时候，因为这个时候啊，他还有白棋还有后续手段，他是走的这个啊。他没吃干净。对，没吃干净。对。他这个棋也应该先打一个。先打掉。应该先打掉。嗯，打掉这个棋呢，你如果立呢，他打都是先手。对。是吧？哎，然后下法不一样了。你提了之后，我再搬了长不一样。哎，有度过了。哎，对对对，嗯，他是直接走的，直接走。好，当然这个也有打回来啊。嗯，先打可能更好一点。他打劫，哇，这个棋下得很精彩了。嗯，然后白棋找劫，立一个。对，立了一下。再先手，不走一点死了。没错。啊，再提劫。嗯，这个两个人打得很厉害，这是他先手接住，然后再提劫提掉，然后这儿先手是吧？不走点死了，他做这个不能损木啊，走这个，然后呢，黑棋靠了一个，黑棋靠这个，这个有点复杂了，有点复杂了，两个人下的就无法地带了，全部乱成一团了，感觉乱成。如果提，可能他觉得啊，这搬呢或者怎么样要吃他是吧？嗯，那白棋这个棋也不肯让劫才有利啊。提劫，白棋是不是？白棋跳了，跳了，嗯，把这个渡过，团住，把这提劫是吧？然后黑棋搬吧，黑棋搬，嗯，哇，这个棋有点意思了，这看着越来越混乱的棋，哎，有点乱，完全是一团混乱。如果当时黑棋如果有自信的话，是应该尖冲的。应该说，嗯，尖冲挡下去，挡下去是吧？哎，挡下去，全给他这边，哎，对，或者他爬就长过去。嗯，但这样就乱了。这个白棋啊，他不会让的。这个棋，我觉得白棋不会让。白棋点了一个，点一个，这个稍损一点，稍损一点，损一目多一点点。嗯，稍损，但是这个棋为了劫啊，劫大。哦，然后这个棋他立是吧？立一个打吃，但这个变化有点复杂了。打吃他提劫吧。打吃他长的，长了，好，他贴的，然后提劫，啊，这铺一个，先手吧，提掉，对，这个，再提，黑棋再拐，他是搬的，搬的，哦，先手，对，那再提，嗯，那再铺一下，先手，铺，提掉，然后再提，对，然后黑棋拐了，那白棋还不拉倒。要扳住他，哎，因为这个不能松，他都紧着气呢。嗯，哎，然后黑棋再提劫，那再找一个劫，白棋搬了，那也是个劫，不走啊，这一虎是死棋。没错，他还可以虎在这儿吃。哎，你挡的话，他一点，嗯，哎，你挡他一吃，这就全死了。嗯，所以这个看来他如果提被他虎，他还不肯。对，这也太大了。这个觉得大，所以他的判断就必须要提。那么白棋提了，黑棋打吃，可以打吃这个，哇，这个地方是一个提掉，他还要站在这儿，站这儿拼了。他觉得他虎完了，这里面没活。这个虎先手这块棋的小心呢，这块棋没有活干净，没有活干净。
黑棋拐回去，黑拐回来，哎，跟你拼了！哇，这个棋，这完全是这个棋就乱了，他就拐在这里，这等于是要把这个后路给断了。本来这个虎一个，这是也是木，但是他这个把它拐回来很大，嗯，然后这块棋也飘在上面了，嗯。那么与其这样呢，这个时候白棋的机会是什么呢？我看啊，白棋可能应该打这个。是啊，我觉得白棋不是应该想着把自己连上，然后把它处理一下，怎么做活的问题吗？我是这样想的，然后他下的好像跟我想的完全不是一回事。打一个实际上考验黑棋，我觉得很神奇。你是提还是粘？我估计他是提，应该提掉吧。哎，然后呢，白棋再断这个，这样是比较打着一下，哎，这个比较正常。打着是差很多，这个应该先打。这个时候打呢，我相信你不会去补这个。补一个被那个这个被抓了太心疼了，这个不，那这个抓比那个还大，对啊，哎，所以呢这个打是要现在打是个机会，对，嗯，应该打掉，他没有打，他是直接就上断了，嗯，然后那就大家就拼了，一本刀，一本刀就拼了，直接冲了，这时候再打就来，有可能来，这时候打有可能被人家吃了，对对对，这时候都不能撒嘴了，对，只能如此了，对，虎在这里。那这时候再打呢，稍微差，本来你提的，现在你会粘，那也应该打，先打他一下。哎，即使本来是你提在这儿啊，我吃先手，现在你被你便宜了，即使如此，也应该把这夸夸打掉。这打掉完了之后，这个不是这一段打不是已经吸进掉了吗？是这，对呀，啊，应该这样，应该这样。啊，这个很重要啊，这个子，啊，这很重要。如果长被冲是冲死了，所以你不能长了已经。不，这个棋我怎么觉得还要长这个呢？哦，你还长这个对？对，这个就这么应该打掉。嗯，然后呢，这个时候是个机会。对。然后他走什么呢？白棋。他把这个打拔了。哦。这个觉得有点挺不可思议的。这个时候显然打这边不太对。应该打这个。对，应该打那个呀。嗯，打那个他是不是还是会提掉？不，他还有这个打劫问题。他是不是打这个还是会提掉？我觉得黑棋应该走。不对，对对对对，他是走什么？他是先，他把这个打拔了。打拔了。打拔了，主要是问题在于这个关键的地方被黑棋长了。不是先提的这个吧？不对，先提的这个，提了。啊？嗯。哦。是，现在是打拔的吗？对，打拔。打拔了，然后黑棋长了这个。哦，长了。这个我觉得长一个特别关键，哦，主要是。不，这个时候。他如果说不走，他单断打吧，这个棋已经吃了也很重要啊。也很重要，对。嗯。这个棋。他打一个，这个黑棋走哪？这个时候怎么是白棋？本来是我觉得黑棋挺好的棋，现在怎么突然间这个被他抓了之后，这变得白棋好像还有机会的问题。这个抓了就底下那厚薄影响太大了。但现在这个时候非常复杂。嗯，这个时候你打拔了之后啊，并不说这个棋虽然要攻他这个啊，嗯，但是这个棋可能有点问题。这个时候黑棋啊，它可以靠在这里，单靠一个，可以靠在这里，靠呢就已经补了这个了。哦，单靠还是先手，然后接下来冲断了。哎，对，这有这个了，这靠一个呢？靠一个，他只能补一个。补一个，那么他再把这个提，你看看这个棋就不一样。补一个还补得很难受，这只能补在这儿吗？哎，那里面补在这儿，这也是这干净了吗？还没干净，好像不干净。而且这个棋都是非常那个什么了，这他可能是虎在这里，这个棋有这面有打劫，嗯，这个可能白棋有点危险，他是补的这个，这个呢，不如靠那么积极，嗯，好，实战是打拔是吧？嗯，然后他是长的，嗯，这个时候白棋搬一个，有必要吗？搬他怕冲断，他不搬他怕人家冲断是吗？有可能，如果说不搬的话。黑棋直接就给他冲断了，那他是不是有点怕这个？嗯，是的，因为接下来马上一口气就把他冲死了，他来不及下。对，他扳照一下呢，冲断他可以冲过去，但问题是扳照一下，人家就团在这儿了。是，所以这个我觉得这个长可能应该靠一个，我觉得。嗯，好，现在是走成这样的之后，乱战之后，啊，白棋提掉了，白棋提掉了，终于提掉了，这是终于他能提，这个特别大。对，一打劫拽了一只打过来，嗯，好，提掉之后，这个下面的也很关键，他团一个，哎，团一个呢，就是为了活那个棋，是的，哎，活那个棋，其实团一个已经活得很挺了，对，就是现在可能也应该打了虎，他是走的这个，他想吃他中央，哎，想中间吃掉都吃掉，当然很大了，对，那么这个时候黑棋虎，嗯，是吧？
对，这个时候因为你没打，他虎了。那么现在呢，白棋只能是中间补一个之类的。对对对，补一个。如果说您刚才这个不走，先打这个的话，他提掉，您就打算急打一下算了。就急打算了，对，就这样。哎，对，对对对对对，这样这样再走，然后再飞。哎，对。那他这样等于出不来了，再挖吃您。再出那都不一样了。那你再吃，还得再，我就算补一个，你还得补一手。啊，这已经差一手棋了。差一手棋了。这两下由于没打，黑棋一手就虎到这儿了，虎在这里。然后呢，黑白棋关键这个时候堵秒了，他这个时候得补一个或者补这个。对，总得补吧，这怎么不补啊？补一个，他去走了压了一个。嗯。这个时候呢，被他一跳，这个棋麻烦了。嗯。为什么呢？因为你这个棋啊，你要尖了，我被我冲断，这里面你就吃不住了。本身吃不住。挡不住是吧？挡不住，本身挡不住，所以你只能是靠，我一跳你靠。然后呢，这个棋黑棋来的，他通过弃子获得了正面的，哎，